好，范老师，今天一早立法院哦，这个三国大战打得很凶。那同时呢，这一个各界高度关注的是台海的变化。那美国方面现在解读，赖清德将来要面对的中国压力可能更加沉重。然后呢，在国内的政局方面，因为三党不过半，所以局势也可能更混乱。的确好，因为我们知道，就是说，赖清德他。过去当行政院长的时候，曾经在立法院质询的时候，他公开讲他是一个务实的台独政治工作者。这对中国来讲，等于说是台湾，你说陈水扁也好啊，或者蔡英文也好，他们都是民进党籍，但是在台独的问题上，他们都是尽量不表态。赖清德是有一个清楚的表态，所以对中共来讲，这是一个史无前例的一个挑战啊。虽然我们知道这次民进党在立法院并没有单独过半，但是因为他有行政权。所以未来来讲，大家还在看的就是说赖清德他到底他的外交、他的两岸跟国防政策是什么？当然我们可以看得清楚，赖清德已经很清楚的说，他就是要啊蔡归赖随，完全是依照蔡英文这八年以来的啊这个所谓的亲美和啊这个和日啊，然后来抗中的这样的路线啊。那我们知道就是说。台湾跟美国的关系，当然在过去八年以来是可以说是关系非常的密切，而且可以说是史无前例啊。那另外就是我们知道萧美琴女士担任这个驻美大使，可以说是啊获得美国各界的高度的肯定，包含美国的媒体，包含美国的国务院都认为她是一个非常称职，而且说表现非常卓越的一位驻美大使。所以这一次为什么赖清德愿意啊，或者他跟这个啊萧美琴搭档，很重要的就要跟美国传达一个讯息，就是。我赖清德上台之后，我的两岸政策，我的对美政策是不会改变的。我还相当的倚重这个萧美琴她在美国的人脉跟影响力。所以你看我们看到就是说，在为什么萧美琴在这个在就职前，她特别到欧洲去了访问，去了捷克。那据了解，这次我们的这个520的就职典礼，欧洲很多的国会议员会来。那我们看到就是像日本也派了将近37位的国会议员，是可以说是创下史无前例的最大团啊。特别是我们看到像那个安倍晋三的夫人安倍昭惠女士，她会来。另外就是安倍晋三的侄子，就是岸信千世，就是安倍的弟弟叫岸信夫，他儿子他现在也是国会议员也会来。那我们知道，因为那个日本非常有名的这个国的这个时候，当时叫岸信介他曾经担任在二战之后，他是非常重要的日本的这个所谓的总理大臣，他就是安倍晋三的阿公啦所以说这个岸信夫是安倍的弟弟，他等于是冠着他阿公的姓他叫岸信夫。所以现在来看，就是说，包含像安倍昭惠跟岸信千世这两位，我觉得都是目前日本整个自民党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他领导人物，他们都来台湾，那也表示就是说。赖清德跟日本的关系也非常的密切，因为我们知道2022年当时安倍晋三不幸被这个刺杀身亡了，赖清德是以这个特使的身份前往日本去悼念这个创下我们1972年台日断交以来的首例所以我觉得赖清德跟安倍晋三的家族有非常深厚的私人情谊，跟日本的政界的关系也非常好，所以你看日本这次派了这么多的国会议员来，因为我们知道日本是内阁制，所以所有的国会议员他未来都随时可能可以成为日本的阁员，所以说我觉得在这个情况之下，表示台日关系从目前来看起来是可以延续下去。那台美关系我们看到，包含像美国的前国务卿蓬佩奥，他这次也特别也来帮这个赖清德来这个庆祝他的这个就职典礼。所以我觉得台美关系也相当的稳定因为我们知道，我相信日本跟美国都看到的赖清德的路线就是蔡英文的路线。另外有看到这次连韩国都有执政党的国会议员来，那我们知道过去韩国是比较。这个忌讳于中国，所以他们基本上是不太去面去 touch 到有关于台湾的总统的就职。这次韩国的执政党也有国会议员来，所以我觉得总的来看赖清德作为这个台湾的这一次总统，可以说是面国际间的关注的程度跟焦点是非常的高。当然也因为中国这几年在台湾对台湾的这个文攻武吓不断，所以说更必须要看的是赖清德可不可以平稳的。让台湾能够在整个美中台的战略当中维持我们一个稳定的局面，但是我们也看到，就在520就职前的5月15号，中国特别针对了台湾五个名嘴进行了这个所谓的严厉的制裁那我们必须要惩戒了，好这样。那这个争议当然很不寻常，因为过去中国对于台湾的惩戒，大概都是基于民进党的这个政治人物，包含像尤锡坤、苏贞昌、吴钊燮、萧美琴等等，但这次是针对的是。
这个所谓的这个新闻工作者。那为什么呢？因为新闻工作者他基本上他没有太明显的政治立场。这里面这五位除了王义川是民进党籍之外，其他都不是。特别是像余北辰好，或者是李正浩，他还曾经是国民党的这个所谓的政治人物。从中共统一战线的角度来看，应该要是拉拢的。另外你看像余北辰跟刘宝杰还是外省第二代啊，那像我们世聪大哥他本人专业是在经贸，也不是在政治这一块，但是为什么中国这一次出了这个重手啊，来这个特别是透过这个陈明华这个国台办的发言人来进行这个所要进行惩戒。我认为中国看来他是似乎两岸之间未来要和谈的可能性，我觉得那个空间是慢慢在缩小。那但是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的是中国时报啊，竟然要这个国民党的立委要去参加520的就职典礼，那这个发了一个社论啊，而且他强调说民进党有可能在台湾长期执政。我认为这个社论也是这个报社的老板他亲自部署亲自操刀。那为什么他也看到就是说国民党如果持续的在这样做一个恶性在立法院这样恶性的抵制的话，或者不断的在立法院这样子闹事的话，可能真的对中间选民来讲主流民意是不会支持的。而赖清德有可能持续在2028年持续执政的可能性是相当高的。所以我觉得中国时报也看到这个新的趋势，所以他认为这个国民党不应该做恶意的杯葛。但是总的来讲就是说目前来讲中国对台湾的文攻武吓，我认为短期之内不会减少，而且会增加，而且他已经把这个制裁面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开始他的这个所谓的惩戒面开始从政治人物转移到了媒体，他要长臂管辖，要介入台湾的媒体，进入台湾的舆论。我觉得这只会引发台湾民众更大的不满，而且会认为说你中国你自己没有言论自由就算了，你竟然要进入台湾的言论自由。所以我觉得中国这次做这样的一个针对台湾媒体人做这样的一种惩戒，我觉得是相当愚笨，而且是相当不聪明的，我觉得只会让两岸关系渐行渐远。Hello， 大家好，我是宁观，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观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